大家好，我是若凡。今天要介绍本周更新的精英副本《试炼殿堂》。《试炼殿堂》呢，每周时间是7个小时，每周二的早上8点就重置咯。进入到殿堂呢，会先到大厅，大厅的话是不会消耗时间的，然后我们再透过学者佩德罗进入到第一层。里面的话是不能用瞬卷移动的哦，要只能用走路的方式，就是走到你想要挂机的地方。那如果要到二楼的话，我们就要在一楼打卷，打到二楼卷的话，我们才能飞上去二楼卷。我们在挂试炼殿堂的时候会受到这个试炼的诅咒，那诅咒的话就是第一层的效果，就是攻击扣50，命中减100，伤害减免，跟防御各减100。要怎么样才不会受到诅咒的效果呢？我们点制作这边，你们看到这个宝珠有第一层跟第二层，5片宝珠碎片跟500张的一楼卷就可以制作一颗宝珠，但是成功率的话只有 20%。 碎片的取得方式呢，就是打 BOSS 会掉落，第一层就是打第一层的碎片一样，第二层的话就是打第二层的碎片。除了制作宝珠以外，我们30张的楼层卷可以制作一个宝箱，宝箱有机会可以开到稀有的技能，也有机会可以开到宝珠的碎片。试炼殿堂除了打宝以外，也是主要打封印石跟刻印石的地方，可以提升我们的封印系统。以上试炼殿堂的介绍就到这边咯，战舰每周都有新的东西可以玩，大家是不是每周都很期待呢？这次还有新的 BOSS 可以体验，整体来说新系统也不会很复杂，网友们也都玩得蛮开心的。另外也有封印系统的影片教学哦。这支影片就到这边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还没领到序号吗？赶快照着若凡走，点开影片简介，点选连结，成为赞助者，优惠券兑换，点开游戏，复制你的 CS code， 输入简介中的所有序号，领好领满。有新的序号都会随时更新在影片简介，别忘了关注若凡哟。大神官，神圣的天界，没有魔族的容身之处。真懦弱。西方影片就到这边咯，想要跟若凡互动的话，可以在影片底下留言哦，别忘了你们的按赞订阅小铃铛是若凡的动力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